都是黑色的嘛，浅一点没关系啊，没关系，损失不大。怎么嘴角也黑黑的？吃饭不插嘴啊？不用力怎么把这个粉底液拍进毛孔里啊？这个颜色真的超级嫩，满30减20，知道吗？你好，宝宝，今天是要来化妆的吗？好的，那你先坐啊，先坐。想问一下，咱们今天有预约吗？没有预约啊。那咱们家今天这个化妆室基本都是满了的。
睫毛